欢迎加入1800新闻1.0的新闻直播。大家好，我是王心怡。TVBS YouTube 频道会员已经正式开张了。加入会员不只可以拥有专属的贴图，名字还可以登上电视的跑马灯。如果想要解锁主播棚内幕后，稍后6点40分也有专属的直播。赶快加入会员，跟我们一起支持专业的新闻。今天新闻一开始，先带大家来关心这个中台八威持续的靠近，在台东的沿海这边风浪已经非常大了，而在兰屿更是来到了11级阵风，有民众还收到了巨浪告警的国家级警报。绿岛的超商里面，这边面包还有便当的货架几乎全部都被一扫而空，多良车站的镜头军还涌入了上千人，隔空观浪。蔚蓝海面在白色浪花冲击下不断拍打到岸际，长浪一波接着一波，空拍记录下台东长滨到花莲丰滨乡的壮观沿岸风浪。周五下午，八威台风逼近，天气渐渐转阴，台东兰屿不再蓝的清澈，而是掀起滔天巨浪，阵风更达到11级，风浪狂拍打在防波堤上，道路变水路。绿岛的超商面包生鲜便当几乎被扫空。周五下午1点起，紧急宣布兰屿绿岛都停止上班上课。幸好前一天就停航撤离游客，岛上居民手机则收到巨浪告警的国家级警报，因为沿海6到7米大浪来袭。上问环流人持续带来强阵风、长浪及瞬间大浪，沿海象十分危险。提醒大家，台风期间请不要前往海边观浪。但海浪滔滔一直灌进台东，也造成森林公园整片草皮被水覆盖，仿佛变湿地。游客散步、骑自行车的步道过不去，连厕所都封闭管制。风浪非常的大，然后造成海水倒灌，所以积水。那我们就是紧急先把两边的通道都把它先暂时封闭。过去台风下大雨确实常淹水，但这次很罕见，出太阳没下雨，却因为海浪灌进来照样淹。不少市民趁着天气还 OK， 赶快到超市买菜补货。明天老人家在家，是买的小蛋糕给他当早餐。我这些是啊，这些都是不一样的风景哦，就是海浪超大。出门回家行驶都要注意了，台九线便雾茫茫一片，同样是因为大浪打到路面上，水汽弥漫，有民众在多良车站还被浪花喷溅到。YouTube 上的镜头军即时影像更涌入上千人，隔空观浪。TVBS 新闻郭和纯台东报道。赶快先帮大家插播停班停课的最新消息。受到八威台风的影响，各县市的风雨越晚是会越明显的。稍早，新竹县、新竹市已经宣布了，明天风雨已经达到标准了，所以新竹县、新竹市明天是停班停课。而另外呢，屏东县的雨量也已经达到了放假的标准，县府宣布屏东县明天也是停止上班上课的。而在刚刚呢，台南也已经宣布了，雨量是达到放假的标准，所以在台南明天也是停止上班上课，这是我们刚刚收到最新停班停课的消息。好的，我们来看到这个八威台风步步的逼近，林保署针对花莲的万里溪堰塞湖，现在也已经发布了红色警戒，同时已经同步的撤离了附近的居民。目前的蓄水量已经超过了70%，这代表什么意思？如果后续碰上了大雨，恐怕就会溢流，而且一旦开始溢流，最快半个小时就会发生溃堤。立即释放堰塞湖警告。警报声响起，警方来到村落，要求居民立刻离开河川区和警戒范围，并依照指示进行撤离。林保署针对万里溪堰塞湖发布红色警戒，撤离范围也跟着扩大。凤林镇，然后跟我们的万荣乡的部分乡镇哈，那这些尤其是万荣乡是万荣村，那凤林镇是深荣里，然后凤信里跟长桥里，那当然还有下游的三星里跟那个大荣里。根据上午8点的最新监测，堰塞湖的水位已经来到1077.5公尺，距离坝顶只剩下短短的9公尺。目前蓄水量达370万立方公尺，已经超过70%。虽然现场目前没有下雨，但水位缓慢上升。
如果后续碰上大雨，水位恐怕会快速灌满并发生溢流。一旦开始溢流，预估30分钟到1小时之内就可能发生溃决。这里是马太安溪的下游部分啊，上回溃堤的时候，这边是全部被淹没的，目前已经加高堤防了。那整个堰塞湖已经投入了水位计，目前大概是7分满左右，是黄色警戒，后续会依照水位来随时变动。目前马太安溪没有堰塞湖的状况，林保署会持续监控水量变化，滚动式调整警戒作业。TVBS 新闻综合报道。同样再度在帮大家插播停班停课的最新消息，苗栗县政府已经宣布了，在明天是停止上班上课的，苗栗县停止上班上课。这我们刚刚收到最新消息。好的，我们来看到因应这个中台八威来袭，北市的内湖上一次才因为下大雨，所以出现了淹水的灾情，不少车主在昨天呢就已经漏夜。等了2个小时，立体停车场的车位才把他们的爱车停到了高处。而现在也有车主呢，为了怕爱车被拖掉，赶紧在今天水门关闭之前把车子开走。结果没想到有一名女车主，她带了没有电的钥匙，也没办法开车。可以不要拍吗？没关系啦，免惊啦，我一定有你扣来。你要选丑还是选你的爱车？现在爱车就要被拖，分秒必争。结果女车主人到场，钥匙没电，手动打不开，还请旁边的学长来帮忙。还用断电绳？好，那没办法。等我。一群人尝试好几次，最后还是没办法，全场就剩你一人，又跑得不够快，里长干脆把人再上车。等了3分钟，女车主回来成功坐上爱车，最后顺利躲过爱车被拖掉的结局。来了，又没电，拿了钥匙是优比的，再等个买电池，这样就省一点小钱啦。会这么急，全都因中台八威来袭。北市为了防台，下午2点开始脱掉水门的滞留车辆，要在下午4点关闭水门。所以一直到今天为止，总共发了4次，60万则的简讯，提早先预知相关的民众。所以我们目前统计，在华江疏散门这边停车车辆，相较过往大幅减少了30%。不少车主在家防台也想到爱车。上次0625号大雨被淹怕的内湖，当地立体停车场前一晚大排长龙，车主漏夜抢位，足足等了2个半小时才有位置。同时，我们交通局也规划配套，也就是红黄线的临停，相关的路段跟时段，所以让所有的民众及时掌握。台风还没登陆，民众防台之余，还要加开一场爱车保卫战。TVBS 新闻张家宝、李宗泽台北采访报道。再帮大家插播最新消息，云林县政府已经宣布了，在明天是停班停课的。云林县政府宣布明天停班停课。好，接着我们带你来关心，台北市在大马路旁边居然出现有游艇停在人行道上面，甚至还有水上摩托车也跑到了陆地上。原来这是为了防台，所以才赶快把交通工具通通的拖到陆地上。里长说，在过去台风还有大雨的紧急时刻，也都是这样处理的。台风过后，这些业者就会拖回去。游艇没在水面上，而是停在人行道，用黄色封锁线缠绕，和路旁树干捆在一起，看起来很违和。而且不远处还有别的水上交通工具，水上摩托车也跑到陆地，停在草皮上，用黄色绳索在车身多绕几圈，和大树捆绑在一起。这画面平常看不到，路过民众也很好奇。停放水上摩托车的这块绿地，其实后方就已经是16号水门。我们换个角度再往水门里头看，其实靠近水岸旁就是美堤码头，而受到了台风的影响，靠近码头旁的船只通通都得驶离。河堤码头空荡荡，就怕台风来袭，船舶没开走被冲坏或是被卷走。河水不深，可能阻碍河流，涨潮时看不到其他船只通过，可能翻覆或撞伤。专家说，这种只有一部船外机，没有室内空间，大约20到30长的小型轻量船，平常都开在近海、河堤、湖边或水上游玩，价格约100到200万元。业者撤往敬业3路旁停靠，里长见怪不怪。水利处租给民间团体，水上摩托车跟游艇都是，如果没开走的话会罚钱。我们放敬业3路跟基湖路，我们一般都知道了，他们会跟我们只要是台风过后就马上又恢复了。除了私人船舶、水上摩托车，水利处则协助撤离台北市139座景观厕所和货柜等设施，还有2座浮筒码头、10座码头引桥，部分小型可以移输到水
水门外道路上加固。台风来临前，把河边物品通通移出，以防冲走或毁损，也避免造成危险。台北新闻周颖伦、曹昭仁台北采访报道。这个中度台风巴威现在越来越靠近台湾，全台都是防台总动员。我们先带你来看到，在日月潭有渔民就忙着赶快加固他们的船屋，收起帆；而在苗栗通霄呢，就有民众他们自费买了铁片封住他们的门窗，生怕厨房涌入瀑布的噩梦又再度重演。3名男子架好梯，爬上爬下拆线，拆好后拿杆戳，把帆布收起，折好收好，开船离去。不怕1万，只怕万一，先把我们的财产先收好，防备起来。中台巴威逼近台湾，全台民众都在做防台准备。南投日月潭有渔民担心船屋的帆布钢架被吹走吹坏，紧急开着小船到船屋上把帆布全部收起来，防台准备。湖面上有，路上当然也有。我就来玩那个，它封起来了，台风天。应该至少信吧？是啊，有一点。日月潭步道通通封起来，趁暑假带孩子来放电的家长也只能东西收好，乖乖回家。台风天还是待在家就好，但有些人的家在台风天深陷险境。你这个先封掉了呀？我自己来，我会惊呢。厨房、窗户、后门全都用铁皮封起来，因为住户真的好怕巴威台风外围环流带来风雨，会让今年4月的噩梦再次上演。落雨我就烦恼啊啦，逐工都咧烦恼，那暗时啊爬起来看到了，落我就紧起来看。走上顶楼，放眼望去，整片都是沙石。这里就在苗栗通霄，20多户民众的住家后方，4月份包商违规开发，土石松动，碰上暴雨，黄水泥流就像瀑布，直接灌进民宅厨房，导致住户损失50多万。这次台风来袭，更让他们忧心忡忡，自掏腰包装铁片警备，而做好防台准备的还有这。一边2支，还旁钱吧。彰化县警局地下停车场停了400多部车，就担心淹水车毁，防水闸门演练动起来。毕竟风雨无情，多一份准备就少一份灾害。TVBS 新闻中部综合报道。来帮大家插播停班停课最新消息。刚刚台中市政府也已经宣布了，在明天是停班停课的。台中明天停班停课，这是我们刚刚收到的最新消息。好，另外我们来看到这巴威台风呢，慢慢靠近我们，提醒大家，在越晚风雨是会越大的。预计在明天的清晨，它的暴风圈就会接触到台湾的陆地，第一个碰到的可能就是东北角、宜兰以及花莲的北部。预估到周日的晚上12点，总雨量新北、桃园、新竹县以及苗栗县降雨最高有可能会冲到900毫米。我们还是认为它的7级风的暴风圈还是有380公里，那10级风的暴风半径也有180公里哦。暴风圈还有外围环流依旧巨如霸，从空中俯瞰更清楚，还出现了螺旋状，很像冰淇淋。尽管海气条件不佳，让巴威凸一块，未来也很难补，但预估强度会维持中台接近台湾。预计周六凌晨3点暴风圈出路，周日早上才脱离，但暴风圈第一个撞上的东北角、宜兰花莲北侧几率很高。暴风圈在接近的过程中也有稍微缩小的趋势，所以我们认为不会所有的不一定会所有的县市都有可能会笼罩。暴风圈能笼罩2/3个台湾，环流也开始影响新北市山区、桃园山区、新竹县山区、苗栗县山区、台中市山区，要慎防局部大豪雨。24小时雨量预估平地最大会在新北还有新竹县，最多会来到450毫米。山区要留意新北、桃园、新竹县还有苗栗县，累计降雨最高可能会到600毫米。而风雨最剧烈的就在周五晚上、周六白天，降雨最显著，各地有大雨或是豪雨，尤其北部、中部、宜兰山区下到发紫发白。在北部地区、中部的山区以及宜兰的山区，都有可能会出现局部性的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要留意的还有风浪，周五晚上阵风沿海9到10级，内陆7到8级。周六白天内陆阵风也可能会到10级。至于在北部海面、台湾海峡北部还有东部海面，有机会出现4到7米以上的浪高，台风近中心更可能到10米以上。巴威台风持续逼近中，带来强势风浪雨，得提高警觉。TVBS 新闻，陈永祥、张婷台北采访报道。
好，说到这个巴威台风的影响，我们刚刚有提到，气象署预估在桃园以及新竹的山区总雨量恐怕会达到900毫米，而拉拉山事实上也已经开始起雾下雨了。由于现在正值水蜜桃的产季，所以果农他们是全家总动员，赶快抢收，就怕辛苦一整年的心血泡汤。而另外石门水库也已经提前进行调节性放水，预计在明天早上8点会泄洪。台风来喽，陆陆续续来喽。山上已经开始下雨，就怕辛苦栽种的水果受损，果农赶紧抓紧时间，要把树上的水蜜桃通通采收下来。我的小儿子说：“爸爸，快点采嘛！”啊，好了，我说没有关系，好了。好采。巴威台风步步进逼，桃园拉拉山区已经开始起雾，雨一阵一阵的下。石门水库现场大水哗啦啦落下来，下午4点开始调节性放水，预估隔天早上8点开启一洪道进行泄洪。我们现在就在宜兰的松罗村，虽然说现在看起来是阴天，但其实下午整个山区的天气实在很不稳定，大约从2点左右开始就出现了间歇性的大雨，而包含松罗村在内，周遭的英士村还有太平村都已经发布了黄色土石流警报。位在山区的南澳乡也已经展开预防性撤离，一共造册483人，国军出动大批人力协助村民。这个大概我们4点我们要进行强制撤离了。消防队员来到新竹山区村落，挨家挨户敲门，提醒居民赶紧收拾东西，准备强制撤离。同样位在山区的五峰乡花园村，气氛也很紧张，其中4到8年的居民都在撤离的名单内。气象署预估，台风期间桃园和新竹山区总雨量可能高达900毫米，宜兰山区也有可能达到600毫米。接下来风雨加剧，民众千万不能掉以轻心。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我们看到这个巴威台风越来越靠近，在基隆有不少店家，他们已经开始忙着架设他们的挡水板，就怕再度有淹水，又造成了损失。而在新北的9份老街，在今天其实还是有一些外籍游客上山，但是人潮明显比平常的周末冷清了不少，不少店家也提前拉下了铁门。9份老街陆续有游客来打卡，但比起平常周末，人潮明显冷清许多。一直都不是很多，今天真的很少，店家也很多都没开。一整排店面有不少都已经拉下铁门，暂停营业。巴威台风持续接近，新北9份老街也起风了。不过下午时间还是持续有外籍游客来观光。Actually, we were so scared because we were travelers, but I hope the typhoon doesn't come until here. And how do you feel? Shock. 远道而来的外籍游客行程早就安排好，就算台风逼近，还是照样上山。但看到天气变化，心里难免紧张。另外，到了基隆，百年饼店10号上午照常营业，不少人特地来扫货。先采买回家就有的吃啊，早上买，中午吃一吃，晚上等台风啊。另一头店家也没闲着，老板蹲在门口忙着装设防水导板，因为过去真的淹怕了。以前淹到哪里？就淹到这么高啊，到你腰这里啊？没有到大腿，最严重都淹到上面，淹到最上面。想起过去淹水惨况，店家仍心有余悸，还开门做生意的机车行也打算装上防水隔板。巴威台风步步紧逼，北海岸沿线提前备战，只盼这次不要再有财损。TVBS 新闻刘新奎、谢文祥、吴婷新北基隆采访报道。好，我们来看到这巴威台风影响越晚，其实大家感受会越明显。在新北的淡水，在下午呢，其实风雨就已经是越来越大了。老街这边商家有70%其实都是没有开的，但还是有不少民众到淡水的河边。而淡江大桥也在通车之后，现在这个巴威台风是他第一个遇到的台风。交通部长陈世凯也赶赴现场来视察，在晚上大桥也将会分2个时段预警性的封闭。淡水午后下起大雨，淡水河水位也逐渐上升，但不少民众还是在岸边走走，而岸边的马街铜像，在地人也忧心又会受到台风影响。海水满潮的时候就淹上来了，进来的话就会淹上来了，这边都不能走路了。上次台风水都会淹上来，水都会冲上来。
另一头在淡水老街，因为风雨忽大忽小，不少人还是趁着天气稳定先上街走走。有70%的店家几乎都没有开门，如果呢有开门的店家的话，几乎都在做防台的准备。也可以看到哦，其实不少店家都已经把沙包都已经堆好，比较低的东西就把它稍微挪一下，挪高一点。对啊，然后可以收的话，我们就稍微收一下。影响一半有吧，50%有。只是早上没下雨才出来开的。我想说今天也早就要收了。不过在淡江大桥面临通车后首个台风，交通部长陈世凯也前往视察，一定要来看一下。除了确保防台状况，淡江大桥晚间8点会封闭自行车、机车跟人行道，晚间11点封闭主要车道跟公车道，民众要往返淡水跟八里关渡大桥可作为替代道路。那这次西北台我们又在河口。这个风力有可能会到达8级以上。那以我们之前的经验，桥上的这个风力只要到达7级，骑自行车其实就有点危险，那机车也有点危险。开放的时间，我们大概会看礼拜天的早上，礼拜天的早上我们看整个风力的状况。淡江大桥周6预计再封闭1天，何时开放就看周日上午天气。天北新闻李建伟、叶娜新北采访报道。我们要先谢谢观众朋友世豪抖内的300元，他说台风天大家平安，心仪 TGIF 下班回家路上小心，谢谢世豪的支持哦，也希望你要注意安全，大家台风天一定要注意安全。好，接着我们来关心的是台中市长卢秀燕，她在昨天宣布，在今天呢是晚上6点才开始停班停课，直到11号的晚上12点。这个消息一出呢，也引发了部分民众的不满，纷纷都涌入了卢秀燕的脸书来留言，而对此卢秀燕就说了。台中的风雨会比北部跟南部再晚一点。但还没有进来，台湾还没有进入暴风圈。台中市长卢秀燕前一天发布10号晚上6点才开始停止上班上课，直到11号晚上12点，等于是放了1天半的台风假。消息一出，许多市民困惑，甚至留言洗版。卢秀燕也出面解释，台中的这个气候的发生呢，如果是台风来的话。通常会比北部或南部晚1天左右啊，也外聘也跟逢甲大学的气象团队合作，就是大胆的做决定就是直接一次公告，没有2次。而根据气象数据预测，台中10号白天是不会有风雨的，9号晚上8点到10号晚上8点，未来24小时累积雨量才可能达到100毫米。在风力预测的部分，则是10号晚上6点直到11号晚上12点，滨海乡镇平均风力可达7级以上，或是阵风达10级以上。来到台中的大坑步道，10号一早晴空万里，天气超级好，出现不少民众来爬山。有封锁的情况吗？我上去的时候没有，但是下来有，所以天气这么好就来了。风台还未到。应该是阴暗。民众爬山爬到汗流浃背，没有感觉到台风逼近的风雨。不过大坑14条登山步道现在是预警性封闭的，未来看风雨状况来开放。另外，在台中港区30根高耸巨大的风力发电机组等待组装中，矗立于此很美，甚至被称为台版帕德嫩神庙。许多人慕名而来拍照，但属于风力达标危险区域，不少拍美照民众难免会担心会不会受到影响。台南过来就蛮巨大。取景啊，所以你之前也没来过，就是都是晚上来。此区域管理单位是台电，台电也强调，早就有提前固定基座，做好防台措施，不用担心。TVB 新闻李承佑、蒋君元、史蒂凡、林轩、SNG 小驻台中报道。来帮大家插播停班停课的最新消息，就在刚刚，南投县政府已经宣布了，在明天是停班停课的。另外呢，很多观众朋友关心的高雄市，由于风力已经达到放假的标准，所以高雄市政府也宣布，在明天是停止上班上课。南投、高雄明天都是停止上班上课，这是我们刚刚收到的最新消息。好，接着我们带你来关心哦。虽然说这个8威台风已经要来了，台北在今天也是停班停课的，但是呢，像是秀泰还有美丽华影城，他们在今天仍旧是照常营业，有不少民众也趁着还没有风雨的时候去看场电影，甚至有的场次还是已经接近完售的状态。不过影城随后也公告了，傍晚的场次陆陆续续取消了，还是希望大家以安全为重。
八威台风的影响之下，10号台北市是停班课的。看到大巨蛋周遭的影城，其实现场还是有蛮多人来看电影的。而接着来看到旁边的自动售票机，柯南剧场版的4D 场次基本上返回的都是已经售出的，这完售率还真的挺高的。时间一到，陆续BB进场的民众还真的不少，大小朋友都有。北市市区白天风雨还 OK， 抓空档出门。剩第一排，想说算了，对，就看剩第一排而已，对啊。所以其实你原本是想看，没有，我们是看时间啦，哪一个比较近就先看。只是刚刚发现座位满了，对，就看下一场。这有出乎你的意料吗？有。有的人提早订票，4DX 的魅力似乎不被台风打击。演唱会被延期了。你原本要看那个5月天，早上就已经7、8成有了。这也算最后把握住了小确幸吧。至于这位毕业的爸爸，则带着小朋友来放风。觉得可能入夜后风雨会比较大一点，对。有很期待要看吗？可怕，有一集就很可怕。好，我跟你讲，台风比较可怕，回家躲台风。哥哥讲的是真的，考量到入夜风雨，寿泰影城大巨蛋这边7月10号晚上6点后的场次就不卖，7月11号也暂时无法订票，接着镜头前往大直。美丽华影城售票柜前也是满，毕竟是台北市少数有开的百货。至于另一间在大直的影城，则是宣布他们10号的场次，最后一场考量台风因素是下午5点20分的《玩具总动员5》。Maui, demigod of the wind and sea, hero of men. So it goes like this. 最近上院线的还有《海洋奇缘》真人版以及小小兵电影不会不见，安全最重要。威秀影城公告10号北基桃花莲分店不营业，竹苗台中晚上6点后的场次取消。国宾影城桃园八德只营业到下午4点半，南部分店则是照常，躲在家睡到饱，其实也不赖啦。TVB 新闻陈启明、张文君台北报道。好，很多人关心的八威台风的最新动态，我们邀请到气象主播宣彤到现场帮我们分析。宣彤好。好，大家好。好，宣彤想跟你请教，这八威台风目前距离我们有多远？它的最新动态如何呢？好，我们就带大家来看到这个八威台风呢，是一个中度台风，虽然是中度台风，但是近中心风速还是来到了每秒43公尺，是一个中度台风中阶等级。目前来看，在靠近台湾的过程，应该就是持平或者是稍微减弱，但即便稍微减弱，依旧是一个中度台风以上的程度，所以不会到特别弱。尤其在北台湾，在它暴风圈范围里头的，靠近它眼墙位置的，需要特别注意。目前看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维持380公里，即便它靠近台湾的时候有机会会略微的减弱，但是还是有350公里，350公里还是可以把半个台湾都给罩住。所以气象署目前发布陆上台风警报的范围，包含台中以北、南投，还有在东半部地区。那么现在它距离我们还有600公里远，那也因为距离我们还有600公里远，再加上它的路径有稍微的往北调整，看起来要直接登陆的机会呢是变得比较渺茫一些了。所以呢，我们来看到位置偏北移动的话，那么它触陆的时间是不是会比较晚一点？它的暴风圈触碰到陆地要等到礼拜6的凌晨2点。昨天跟大家说，可能在11点的时候有机会，现在又往后推了2个小时到3个小时。那么什么时候影响最为剧烈？目前看是在礼拜6的白天，几乎2/3以上的台湾都会被它给罩住。什么时候暴风圈有机会会脱离本岛？要等到礼拜日的凌晨，它的中心进入到中国大陆的浙江，这时呢，台湾本岛才会慢慢的脱离。但这时马祖呢还在它的暴风圈里头，马祖的风雨还是很大的。我们再来看到目前为止各地的累积雨量，在屏东枋寮这边的累积雨量是96毫米，而北部地区今天白天也有一些间歇性的降雨。北部地区的雨呢是属于台风外围的水汽一进来还不多，而在南部地区的降雨则是因为东北风吹下来的午后阵雨，而过去1个小时的雨量依旧是南部地区多，北部地区呢间歇性的降雨。来看12小时的定量降水预报图，首先我们先来看到的是未来几个小时你要注意的是什么？就是北部地区的雨会越来越大，越来越明显。今天白天的时候，北部地区间歇雨，南部地区午后阵雨。到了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北部地区呢不止山区，连平地的降雨也增多。平地呢12小时累计雨量就有机会达到50到70，而在山区的雨量甚至有机会来到150到200毫米，中南部地区的山区也有机会达到70、90毫米以上。所以目前气象署是已经发布了豪大雨特报，针对台湾本岛所有都已经发布了。而在中部以北地区的山区更是来到了超大豪雨级别的降雨。礼拜6的白天，你看到这些紫道发白的程度呢，它白色的地方就是12小时雨量超过300毫米，这是半天就超过了300毫米。
看到平地呢部分地方也有超过了150到200毫米，所以这雨最大的时候是落在明天的白天。到了明天晚上好一点点，但中南部地区西南风在地形抬升作用，这边的雨量还是多的，会持续的下。北部地区的雨稍微缓和了，但是马祖这边的降雨呢，70到110毫米，因为台风在往他们的方向来靠近。那么大家关心到底有没有达到风力的标准，以及这雨量的标准，才有可以放到台风假。虽然很多县市都已经放了，但是以目前来看，您看到最后一张图，这个是明天的早上6点到凌晨。早上6点到中午12点，亮起黄色灯号的地方，其实都已经达标，所以呢，在沿海城市都有超过7级以上的军风到10级以上的强阵风。那么我们再来看到的是雨的部分，以雨来说，这些亮起红色以及紫色的，这个是超大豪雨、大豪雨级别的降雨，只要平地超过了350毫米，山区超过200毫米就有达标的机会。所以你看颜色红的还有紫的这几个地方，放假的机会会非常非常高。即便呢它还没有宣布，但是这里的雨和风都很明显，都很强。再次提醒，今天白天的时候都还只是前菜中的前菜，到了今天晚上开始增多，明天白天是重头戏。好，刚刚有观众朋友想问说，高雄跟台南看起来好像没有什么风雨，为什么会放假呢？顺彤，是不是其实因为他们已经达标了？我跟你说，其实高雄还有哪里？台南、高雄和台南呢，确实在雨量的部分呢，其实是比较少的。从这个定量降水预报图，你就可以看到，它呢，无论是今天晚上，甚至到明天的白天，不讲山区啦，讲平地呢，它的12小时累计雨量大概多的话，也就只有30毫米左右，确实没有达到雨量的这个停班停课的标准。但是它的风有达标啊。我们昨天就说了，台风还在靠近的过程当中，因为它整个环流很大，所以它的风向呢跟地形是呈现了一个平行，所以风呢在昨天的时候就已经起来，甚至呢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一张图，我说亮起黄色灯号的地方呢，其实它都是有达到7级以上的军风到10级以上的强阵风。那只要碰触到这样子的标准，其实就已经达到了放台风假的风力标准，所以这可能就是他们考量的地方。好，所以呢，大家也要注意哦。虽然说你可能觉得雨势没有很大，尤其是南部的观众朋友，但是宣彤已经告诉大家，这风力是有达标的，所以走在路上还是要稍微留意一下安全。那么有最新的状况，我们会随时帮大家掌握，也非常谢谢宣彤到现场帮大家说明，谢谢宣彤，谢谢心怡，谢谢大家。好，接下来我们来看到内湖上个月在6月25号的时候才刚经历过淹水的灾情，这一回巴威台风又来袭了。当然，很多人担心的可能又会再度的淹水，有民众赶紧的堆沙包备战，但是也有民众完全不做准备。他们认为台风其实并没有想象当中的这么可怕。他们说，前提是北市府有预先做好准备，就不会淹水。防巴威台风，台北市内湖居民全面备战，包括金龙路、内湖路、成功路等区域，毕竟625才经历淹水灾情，周遭商家赶紧在店门口堆放沙包，以防噩梦又再度重演。这一次的台风来势汹汹，所以包括就是沙包，然后还有就是地下室是让我们最担心的地方。那申请的水闸门因为还没有下来，所以我们就是有定做一块木板。对，就是用木板加上那个胶带的方式让它防水。向市府申请的防洪闸门还没来，只能先自己粘上木板应急。但上回车辆灭顶的苦主，这回干脆不做准备，毕竟车辆还得报废。也认为这次灾情没那么严重，抽水站没有问题，排水没有问题，然后下水道没有问题，那要淹的几率是等于0啊。这3个条件有一个条件有突锤的话，可能就会淹了。这言下之意是，只要北市府事前有做好准备，就不会出事。但有民众认为，只能申请10个沙包，若店面门口太宽，根本不够用。一般你有说家庭10包可能或许够了，我们这种店家不可能啊！而且就算你要叠，这要叠多少包啊？这叠到来那些沙包要拿到哪里去？对啊，索性就不拿了。对啊，拿了也没用了，因为这门口太宽了啦，而且这次淹那么高，你要叠多高？每一个人头可以领10个最多，但当然您的那个门面比较宽，或是店面有前后门的状况下，那您只要拿其他人的证件，就是一起来做的话，我们没有限制说一个店面只能领多少。水利处他们就有派那个机动式的抽水车，然后在我们金龙里有2个据点，那他们就是在待命，就如果真的有淹水的状况或者是紧急通报的话，他可以第一时间帮我们做处理。这样，巴威台风步步紧逼，内湖会不会重演淹水灾情，就看蒋市府这一回的补考有没有准备好。TVBS 新闻刘淑慧、蔡炳台北报道。
在今天台风天双北放假，不过就有民众无视封锁线，直接带着小孩前往新北市乌来的野溪温泉来戏水。警消人员到场，最后得利用大声公劝离，他们才肯离开。而另外在乌来老街，今天几乎是没有游客，就怕他们的摊位被吹走，很多的摊商也利用绳索还有砖头来进行固定。带着小朋友来到溪里玩水，从水面上还能看出当时下着雨，似乎也不担心雨势变大，溪水会暴涨，看起来相当的悠哉。而镜头转到另外一边，还有人拿起手机自拍。就在双北放台风假的这一天，有民众来到新北市乌来野溪温泉，警消获报，马上赶往现场。那边的民众不要再戏水了，麻烦请上岸。发现远景、消防都来了，才愿意起身收东西，赶紧闪人。这一条封锁线早在警消劝离他们之前就已经拉起。警消人员在今天上午的时候呢，其实就有到这一处水域来进行劝离。当时确定没有其他人了，才拉起了这一条封锁线，但没有想到还是遭到游客硬闯。这一次台风的重点警戒区域之一就在乌来，无视劝导戏水观浪，最高可能会挨罚20万元的罚锾。另外，在乌来老街街道上空荡荡，除了有店家在门口摆起沙包预防淹水，有些也担心强劲的风雨会把摊位吹走，有不少的摊位都用石头和砖头压在上方固定。因为怕雨势太大，就该盖的摊位啊，然后还有我们这个遮雨棚啊都收起来，就固定，就怕说风太大的话会把帆布吹掉，所以做一个固定啊。没有嘞，很少数啦。是有一些韩国的，可能是他们那个团体已经定好了他们的行程了。另外，在新店的新坡一街，上个月因为连日的豪雨发生了摊方意外，造成4辆机车、1辆轿车一起滑落边坡。现场目前已经打桩固定，也盖起帆布，预防发生土石流会再有坍塌风险。有新闻综合报道。8位台风持续朝着台湾的方向靠近，时间越晚，在花莲这边风浪都会更加的明显。我们带你来看到，在新城海堤附近长浪不断，甚至浪高已经超过了5米。好，主播及各位观众，我们现在人同样是在花莲，但我们现在来到了新城的海堤这边，可以看到我现在人在的这个地方是比较安全的地方，也是在凉亭下方。不过呢，再从这个凉亭看出去，这个海岸线这边东部的海已经开始刮起一阵又一阵的长浪了，甚至我们刚刚在这边观察了一阵子，发现呢，这些长浪呢有一些是非常的大，甚至这个浪高呢是可以到5.3米这么高，甚至它还可以拍打上这个防波堤，所以是非常的危险的。因为8威台风持续的在朝台湾的方向靠近，尤其是北花莲这边呢，影响会比南花莲更为剧烈一些。那么其实可以看到，现在的时间还不算太晚，但是呢，越晚的时候，这个雨势就会越明显了。其实现在在花莲的一些部分山区已经出现一些短暂的降雨了，甚至我们刚刚在这个新城乡这边，其实也是有部分的短暂降雨，但是到晚了1点之后，甚至入夜之后呢，可能就会出现台风所带来的这个短延时强降雨。因此提醒观众朋友，真的是要特别留意、特别当心。但是其实我们刚才也观察到一个现象，就是说除了这个风浪之外啊，这个焚风啊也是很明显的。像是今天气象署早上的时候，其实就有针对全台3个县市发布了这个焚风的这个警告，像是花莲就是其中之一。因此提醒观众朋友了，这几天呢，出门在外尽可能的都不要出门，那出门在外也要特别的留意，特别当心。那么以上现场最新交还给彭雷主播。好，也提醒大家，有很多观众朋友反映说，现在感觉没风没雨的，但是事实上在晚上还有越晚，这风雨真的会越来越明显，千万不要掉以轻心。事实上，不止在宜兰山区，现在在海边也已经非常有感了，甚至在宜兰这边已经出现不少观浪的民众。好的，我们持续为您掌握宜兰的最新情况。我们现在人呢在苏澳的这个海边哦，可以感受到，其实比刚刚在山区这个风跟雨都是有在变得更强，而且呢海边也因为发布了警报，所以有拉起了这个封锁线。不过也因为呢可以看到后方这个长浪越来越明显，而且浪高也越来越高，所以还是有不少民众来观浪。我们来听一下他们怎么说。他没有看过，他就说浪很大，然后想看一下。会不会很担心这次的这个影响啊？听说还蛮，就是这次还蛮大的，所以想说先对，就是看一下状况之后，然后回家访台。好，可以听到，其实他们是第一次带小朋友来观浪，也因为现在的风雨可能会比更晚之前还会再稍微少一点，所以他们赶快趁这段时间出来观浪。
不过呢，也因为在更晚之后呢，这个风雨风浪都有可能变得更强，不只是说这个海边，那像是山区还有平地，这个风呢的这个状况有可能会达到这个平均的这个强阵风来到12级以上。那海边的浪呢，今天是有观测到2到4米，但是未来也不排除会再更高。因此，民众呢，千万如果没有事情的话，千万要待在家里，不要乱出门。好，确实哦，没有状况尽量不要往海边跟山边靠近。这个巴威台风现在以每小时26公里的速度持续的朝台湾靠近，基隆的深澳渔港这边停满了渔船，而通往象鼻岩的道路现在也已经封锁。随着巴威台风不断的接近呢，我们在深澳渔港也感受到了风浪的这个威力哦，也可以看到现在当下已经开始有逐渐的小雨的发生。那我后头这个是通往象鼻岩的入口，这里已经拉起了封锁线，请民众不要再靠近。那么在入境的这几天呢，也会这个入口会持续的来做一个封闭。但我们稍早也有看到民众呢来到深澳渔港，就爬上了堤防这边来做一些观浪。那我也可以知道呢，气象署也有特别提到哦。那么巴威台风目前现在它所在的位置就是在鹅銮鼻东方大约600公里的海面上，以每小时26公里的速度持续的朝西北的方向来做前进哦。那由于它的进风速呢，最大的风速大概是每秒43公尺，也就是相当于14级风。那这个暴风范围呢，其实会波及到我们整个就是基隆的所在地，也就是提醒民众，越晚的话风浪会越来越大，也不要靠近这个岸边来做观浪。好，这个巴威台风靠近，事实上在桃园机场这边呢，他们也是绷紧了神经，不止空桥已经绑上了绳索固定，甚至飞机也已经全部都加满油，为的就是要增加他们的重量，甚至部分的小型飞机还已经提前飞往高雄来避风。空桥支撑住，绑上粗绳索，再和地面牢牢固定。不止一侧，空桥四周全都绑紧，就是要防止巴威台风来袭，空桥被吹得东倒西歪。班机也得提前防台，停靠大客机加满油，增加机身重量，降低长风吹动风险。还在国外的新飞机则暂时先不飞回台湾，小型飞机则提前调度转降高雄机场。平时用来搬运行李的机场地下通道，工人忙着架起红色挡板，一旁预备用的沙包更堆成小山，因为这里曾经因暴雨淹水。面对巴威台风，桃机不敢大意。再看到机场外的滞洪池，水流目前还不算大，但杂物已提前清理，避免豪雨一来，保特瓶树枝卡住排水管。将来就是到了高度之后，它自动启动抽的时候，它全部都会往普新溪这个方向来做总排水。一旦水位达到设定高度，马达就会自动启动，将水往外抽排。那在明天呢，大概是台风正侵袭最严峻的时候，所以大概所有班表上的760架的班次大概就会取消。7月正值暑假旺季，桃机单日旅客量通常会突破14万人次，但巴威台风逼近，10号取消153架次航班，出境人次也降到90462人，预计要等到12号凌晨4点以后，随着台风逐渐远离，再视天候状况逐步恢复航班起降。TVBS 新闻林志伟桃园报道。随着这个中度台风巴威的靠近，风势现在也越来越大了。我们看到在花东纵谷这边也刮起了一片的沙尘，包含从花莲大桥到中兴桥这边，整个是雾蒙蒙的一片。气象署也特别提醒了，到了晚上，这附近可能还会出现6公尺的滔天巨浪。海象恶劣，放眼望去是滔天巨浪，不断向岸边席卷而来，激起好大的浪花。花莲丰滨海边下午整个海面变得白茫茫。可以看到我后方的海这个长浪是不断的在往岸上来拍打。因为现在虽然巴威台风还没直接进来，但是现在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海况明显比这个上半天还要严峻许多。中度台风巴威步步逼近，不止花莲丰滨，南滨公园海岸也卷起巨浪。气象署发布巨浪告警，说花莲沿海浪高已经高达3公尺，入夜后恐怕会到6公尺，而且风力也越来越强。只是这台风暴风圈还没袭台，马太岸基附近先出现了滚滚沙尘。花莲溪出海口北岸也明显可以看到强风狂吹入溪床，沙尘被不断卷起。大风带起的沙尘导致经过花莲大桥转到台11线公路时，有一段路几乎看不清楚。不止花莲大桥，往南走看到凤林镇的中兴桥同样扬起沙尘，居民都被这一幕给惊呆。
路上海豹持续扩增，来到马祖北竿，天空仍旧万里无云，大风刮出飒飒声，呈现暴风雨前的宁静。气象署提醒，马祖已经纳入陆上强风特报范围，预估会出现8级以上强阵风，八威来势汹汹，全台防台螺丝都得钻到最紧，沿海居民更要严加戒备，不要靠近海边，才能安全度过这场风暴。TVB 新闻综合报道。好，我们来看到，在台中台74线，在今天上午的时候，疑似就是因为这边风势实在太大了，有连结车载运的木砧板直接飞落，而且还砸到了平面道路的汽车，还好没有人受伤。好的，真的是祸从天降，我们可以看到地面上木砧板掉了一地，而往前一点点，一台车竟然直接被木砧板砸中，后挡风玻璃直接碎裂，车顶也变形，到底是怎么回事？事发在今天下午4点半左右，台中西屯区市政路74快速道路南下交流道口。当时呢，一辆连接车开在上面74号快速道路，疑似是当时风势太大，造成上头载的木砧板固定松脱，自己想要加固时已经太迟。开始是一直走出来，我就知影讲这有问题啊。哦，你后视镜看到？系啊，就动边啊，动边啊落来，要甲扫到转去啊，就落来了，扫啊叫转去，扫啊转去啊，系啊。被砸得正着的小客车后挡风玻璃、后车厢 C 柱等地方毁损较为严重，所幸驾驶没有受伤，后方车辆也刹车及时。员警到场后也赶快进行车辆移置。他们表示，汽车所载的货物有渗漏、飞散、脱落、掉落的状况，可依道教条例处新台币3000元以上18000元以下罚锾。如果没有捆扎好，也可以处新台币3000元以上至6000元的罚锾。目前现场已经恢复正常通行，也提醒民众台风天上路要多加小心。八威台风来袭，在今天全台很多县市都是停班停课的状态。在新北市新庄有一间超商，因为他们就很怕鲜食会过期，所以直接寄出了买1送1的优惠，也让大家抢个便宜。另外，平常聚集满满上班族的竹科园区也瞬间形同空城。间歇性雨势，街头显得冷冷清清。八威台风来势汹汹，新竹县市10号停班停课，平常车水马龙的竹科园区形同空城。不过这一放让提早备料的餐饮业者措手不及。科学园路上这家便当店，早在9号晚上8点宣布放假前就准备好500个便当的食材，结果一放假，园区公司没上班，便当没人吃。老板为了不浪费，索性在社群上发文，食材通通免费送。算一算，这些新鲜蔬菜可以发给超过100位民众。老板也开玩笑地说，台风天便当店不卖便当，而是变成蔬菜加工厂。同样面临报废危机的，还有新北新庄红会广场附近这家超商。由于星期五临时放假，接着又是周休2日，原本为了平日上班人潮准备的鲜食，就怕滞销放到过期。店家直接在冷藏柜上方贴着大大的买1送1，吸引附近居民前来抢便宜。不少人扫货好几个便当和饭团。店员忙得不可开交，但也显得这项策略成功了。台风假虽然让不少业者有些措手不及，所幸店家的及时应变，避免食物被浪费。TVB新闻综合报道。好，我们带大家持续的来关心这问题油品的风暴是越来越大。今年4月到6月，由中联油脂生产的相关的油品，现在都必须要进行预防性的下架。而麦当劳呢，他们虽然是没有使用到问题油品，但是配合政府的措施，他们暂停供应搭配4季沙拉的千岛沙拉酱，而早餐的蛋堡现在也要更换酱料。致癌油风波引发各界关注。虽然素食龙头麦当劳的炸物使用的是进口葵花油，并非大豆沙拉油，不过配合卫福部扩大预防性下架措施，今年4月到6月，由中联油脂生产的油品相关制品都纳入预防性下架范围。虽然麦当劳没有使用政府公告的问题油品，但因为供应商生产搭配4季沙拉的千岛沙拉酱，以及早餐蛋堡的酱料时间和主管机关公告的期间有重叠，因此配合政策停止供应千岛沙拉酱，早餐蛋堡则是会更换酱料，至于其他产品都正常供应。台中食安处持续追查问题油，9号再公布20家第3层以下受影响的业者名单，包括连锁火锅店烧瓶子的沙茶酱、台中荣总营养师的沙拉油、益昌油厂的麻油猴头菇、台塑餐饮美食调理公司及3家托婴中心、3家社福机构等等，都已经停止使用并完成下架。我们6月份的出厂的麻油猴头菇有效日期是2027 11月24的麻油猴头菇，有用到近期有问题的油品，所以在这边跟大家说一声对不起。
一场油厂老板自己拍影片向消费者道歉，强调将提供全额退款。过去多次拍影片在社群介绍自家产品北港飘香60年，没想到这回也中标。但老板立刻出面道歉，也让网友大赞这才是正确的态度，说是第一个看到道歉和处理退货的厂商老板，大推。食药署10号新增中联4到6月29批流向图，涵盖315及313油槽生产的29批油品，其中总共涉及49项下游产品，包括福寿大豆沙拉油、好味香油等29项，泰山好礼调和油等16项，以及福茂油4项。相关产品都已经完成预防性下架，要等到上游原料检验确认安全后，才能重新上架贩售。TVBS新闻陈建明、陈家彤台北采访报道。我们先谢谢观众朋友英姐抖内150元，她说希望各位一切平安，不要让超漂亮的心意担心，哈哈哈！谢谢英姐的支持。那么希望大家真的都要平安，好好的做好防台准备。晚上风雨真的是会越来越大。好，接着我们带你来关心，在希腊有一架空军 F-16的战机，他们在飞行训练当中发生了技术性的故障，所以紧急的迫降在希腊南部的机场。但是因为故障的关系，所以他们的起落架没有办法放下来，直接在跑道上面硬着陆，结果整架战机烧成了一团火球。一架 F-16战机在跑道上起火燃烧，周围浓烟滚滚，机身不断窜出橘红火舌。消防人员拉水线灌救，几分钟后成功扑灭火势。这架 F-16战机来自希腊空军，当地9号下午正在例行性训练飞行，却发生技术故障，紧急降落在希腊南部扎金索斯机场。战机来不及放下起落架，落地后在跑道上滑行数十公尺，燃起熊熊大火。幸好飞行员自行脱离机舱，没有传出伤亡，但机场跑道一度关闭，导致航班延误。另外，在巴基斯坦，搜救人员历经长达12小时的海空搜索，终于在阿拉伯海寻获失联的波音737货机破碎残骸。只是机上5名机组人员至今仍下落不明。10दिन पहले फैसल कार्गो जहाज लेके अपने साथियों के साथ शारजा गए थे, तो वहाँ पे जब ये वापस आने वाले थे, तो उनको पता चला कि这架失事货机隶属 K2 航空，机龄已有27年。从阿联沙加飞往巴基斯坦卡拉奇途中，通报导航系统发生故障，3分钟后就在卡拉奇外海失联。飞航追踪资料显示，飞机在不到1分钟内急坠1500公尺，又在30秒内急升1800公尺，最后在约1.1万公尺高空开始灾难性俯冲。उनको 2 साल का बेटा है अभी, हम इसी इंतजार में हैं, किसी मौजे के इंतजार में हैं कि मौजा हो। 失踪副驾驶的家人拿着照片讲到哽咽。巴基斯坦海事安全局表示，已动用一切海空搜救资源，与时间赛跑，全力搜寻失联的机组人员。TVBS 新闻综合报道。先谢谢观众朋友莎莎的抖内，他说台风来，不管在哪里，风大雨小都要注意安全哦。最可爱的工藤心怡祝福大家，我是钟晨莎，谢谢莎莎的抖内，真的不管在哪里都要注意安全，尤其在全台湾，这次真的都会蛮有感的。接着我们来关心的是世界杯的8强淘汰赛，法国是以2-0击败了摩洛哥。连续3届闯进世界杯4强，法国球迷嗨翻啦 America is magic. I got to the last. Let's go! 世界杯8强淘汰赛首战，高卢雄鸡法国交手亚特拉斯雄狮摩洛哥。上半场摩洛哥严密防守，比赛第25分钟，姆巴佩获得12码罚球机会，却干等超过3分钟的 VAR 确认，才被阿根廷籍裁判同意可以起脚。不仅踢球节奏被打乱，还被摩洛哥门将布努猜中方向扑出。直到下半场第60分钟，姆巴佩在禁区边缘兜射破网，法国取得1-0领先。
Je pense qu'on va aller un peu fêter ça, enfin avec les potes et puis on verra. 这一球也是姆巴佩在本届世界杯第8球追平梅西，并列射手榜第1。紧接着在短短6分钟内，奥利赛一记精准传球，姆巴佩顺势回做给登贝莱低射建功，团队合作将比数扩大到2-0。Comme l'a dit Julien, on arrive à les niquer au final. Je suis tellement heureux. Enfin, je suis plein d'émotions et je pense que je vais pas endormir de la nuit là. 尽管摩洛哥持续尝试发动攻势，还是没能破蛋。中场法国以2-0晋级4强赛。تعاملنا اليوم مع فريق اللي قوي، الفريق الفرنسي اللي هو ترشحنا باش يدي كأس العالم。摩洛哥的黑马之旅止步8强，球迷难掩失望。法国人则是在香榭大道上狂欢庆祝。这一场比赛也是姆巴佩生涯第20场世界杯出赛，还以27岁201天成为史上最年轻达成20场出赛球员。TVBS 新闻综合报道。男韩女神 IU 还有李钟硕，今天由双方的经纪公司证实结束长达4年的公开恋情，两个人重新退回了同事关系。군복무를 마치고 많은 고민과 어떤 두려움과 괴로움들이 많았었는데 그때 어떤 인간적인 좋은 방향성과 그리고 긍정적인 생각을 할 수 있게끔 도와준 분이 있었습니다. 在2022年最后一天公开认爱女星 IU 演员李钟硕和国民妹妹的恋情羡煞众人。 IU 씨, 드디어 12월입니다. 아이고 벌써 겨울이 왔어요. 맞아요. 겨울엔 이렇게 눈이 펑펑 내려야 제맛이죠. 한방눈을 기다리는 마음에서 저희가 오늘은 눈사람으로 변신해봤습니다. 两个人从2012年一起主持音乐节目，当了10年的好朋友后认爱交往。原本都一直低调又稳定的他们，没想到在7月10号被经纪公司证实恋情正式画下句点。先是由韩媒低社爆出消息，表示两个人因为工作繁忙太少见面，决定分手。随后双方经纪公司都证实，并表示未来将退回良好前后辈关系。消息一出，让不少粉丝都大呼好可惜，但还是给予祝福。毕竟交往了4年，也是让不少人都相信爱情。目前李钟硕2部新作品待播当中，包含跟申米尔合作的《再婚皇后》也将出演电影《李系的浪漫》，而 IU 则是专注筹备新专辑以及今年9月的演唱会。男神女神恋情告吹，但事业不中断，继续与粉丝见面。TVBS 新闻综合报道。为了防台宜兰童万节园区，工作人员为了不让他们的塑胶椅被吹走，所以把椅子全部都丢进游泳池泡水。整个水池里面竟然泡满了好几张白色椅子，这到底是什么奇景？宜兰童万节园区已经休园1天，为了防范台风带来的强风豪雨，园方紧急防台。一般放在外面的椅子很容易被强风吹走，造成危险。用绳子捆绑恐怕也有风险。工作人员灵机一动，把椅子放在水中，另类防台。明天还是会有在台风影响的这个状态，所以明天童安节还是会维持休园的状态。我们持续的把设施设备把它顾好当然后天的部分我们会看明天的状况再来做决定。不止童万节，这里也想出奇招，业者把独木舟灌水，利用水的重量，让独木舟不会被强风刮走。以前几年台风来的时候，防台都会去绑，然后怎么绑应该都不容易帮它固定牢靠，然后就想说来灌水，灌水的结果效果很好另外，台南奇美博物馆重达350公斤的河马雕像，同样加强防护。馆方出动粗绳，把河马的头和嘴巴通通五花大绑，就怕它再次飘走。昨天早上就先来现场，然后有用3根绳索，然后去绑住那个河马的那个上面的嘴巴部分。然后就分3个位置，然后去靠在那个木栈道那边绑紧一点。上回豪大雨，水池水位暴涨，这只河马从陆地上越过木栈道，停留在湖里，吸引大批民众前来朝圣。但随着巴威台风步步进逼，这次馆方人员不敢大意，连忙赶工加固。为了防台，民众接连出招，做足准备。
TVBS 新闻顾守昌、简大成、谢婉婷、宜兰、台南采访报道。台风天放假，外送也跟着暂停，但是有咸酥鸡名店在前一天突然多了20包的食物，等不到外送员，业者甚至寄出了1包150元便宜卖，就怕食物浪费。一边装咸酥鸡的手没停过，另一头赶紧继续炸。支援咸酥鸡台风天停班停课还是有开，但就是少了外送，因为按照规定不能营运。只是没想到前一天导致10大店20包餐点就这样孤零零待在架上，等不到外送员。民众也抛出照片，说店已经关门，还想说可不可以买。阿姨拿了一袋，说150，就这样付了钱，把461元的外送带走了。也说江先生抱歉了，把你的10元吃掉。没想到这真的钓到本人。9号晚上11点10分下订餐，32分就好，但一直没送到自己手里。江先生说没关系，平台会退钱，只是真的等到快饿死。一定有赚到啊！哎，怎么说？就我就来买，然后还可以吃到自己喜欢的东西，赞成的，这样会不浪费食物。毕竟咸酥鸡冷了也就算了，就怕最终只能通通丢到垃圾桶。而台北的3家店，还好其他2家有好心外送员提醒先行关闭平台。业者也问了外送，说有申诉管道能拿到款项。一团乱嘛，因为遇到这种状况，大家都很焦虑，然后才想说把它送给客人送给客人或是便宜卖给客人，他们可以来跟我们退费，因为现场的人不知道外送平台的金流。以台湾2大外送平台来说，宣布停班停课、暂停营运，也暂停外送，从当日的0点开始就会停止服务，会提前30分钟关闭平台。不是第一次台风不能外送，但刚好时机点很不巧，才差点让20包的咸酥鸡统统进了厨余桶。TVBS 新闻陈宏祥、张雅婷台北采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